我叫谭远雄。民国65年的元月份，我在战地东引担任战地政务的主管。在当年的元月份哈，我担任东引南澳码头的高勤官。那我在休息的时候，在我的右边发现了有一块巨大的石头，它在这个强风吹进、海浪侵袭的时候，依然的屹立不摇，耸立在海边。那我就感觉到这块雄伟的巨石啊，应该比较像金门一样有一个太武山的勿忘载具。马祖南竿的海港进港有一个叫做整个带弹。那我想这块巨石上，我也希望能够刻上字，来勉励我们东引全岛的居民，提振他们的士气。后来我就把这个构想啊，在执行完了以后，就向我的当时的指挥官李明轩中将，还有当时的主任蒋森上校报告这件事情，那也获得他们的同意。那我回到办公室，在隔壁的图书馆呢，我就翻译一下蒋公40周年纪念文集里面有没有蒋公的墨宝。那后来我发现，在民国42年，蒋公写了4个字，叫做其介如石。哎，我觉得这4个字非常好，象征蒋公的一生的为国家奋斗的精神。那我就把这4个字拿来给指挥官主任看，我说我们就用这4个字来刻在这石头上。那指挥官跟主任，那就好吧。那我于是在元月底，我就找到我们的征战队的同仁，把这一幅字给他临摹在这个，按照比例临摹在这个巨石上。那我又请台湾的联络官周忠孝买一些雕刻的这些工具，又请到我们东引岛的国立艺专雕塑系的两位战士，我们3个人呢一起从2月1号，也就是65年的2月1号，我们大概花了大概1个多月的时间呢，就把这个字刻好了。在民国65年的元月，我们就带了这个雕刻战士，就到东引的南澳码头这个巨石上，就开始刻这个其介如石。到了当年的2月底，我们就完成了。然后我们又刷上油漆，工兵把它美化这个石头下面的这个景观，然后远看非常雄伟，近看非常的细致。那我们觉得很高兴，因为那个时候的气候非常寒冷，我们背的水服都结冰块，所以在这么寒冷的气候下，我们3个人完成了这个其介如石的惹石的这个雕刻，非常的高兴。到了3月中旬的时候，蒋经国先生就到东引来视导我们战地，慰问我们东引乡的乡民。那这时候他发现了其介如石这4个字，就站在这个石头下凝视很久，那我们一直看着他。后来他点了一下头以后呢，他就离开，我们就给他照了一张相就是在我们这个资料上有。那之后我就陪经国先生还有这一个东引乡长陈安国到东引乡去这个看望乡民。之后经国先生就到我们指挥部听取我们指挥部的简报，给我们共进午餐，然后我们就送他到南澳码头继续下面到马祖的这个巡视的。所以这个时间我就有很多的感触，我是觉得我刻完这个其介如石不到1个月，结果经国先生就来在这块石头上凝视很久，让我感到我有这份荣幸能够陪着经国先生来看蒋公的墨宝其介如石。那之后
在蒋公42周年以后，4月5号之后，我突然在华视新闻看到蒋经国先生发表了一篇《其介如实》纪念总统蒋公过世的纪念文，一开始就提到他到东引岛上看到这个其介如实，象征他的父亲一生革命自己人格的精神。哦，我们这一些服务在战地的官兵非常的高兴，那这也是我一生当中感到最光荣的事情。然后到了民国100年，我跟我的内人受到当时的东引指挥官莫佑明将军的邀请，参加百年风华最爱北疆的活动，我又到了这个岛上。事过33年，我又在这个其介如实下面跟我内人合照，我感慨实在很多，是我觉得我的军旅生涯唯一感到我光荣的事情，就是刻了蒋公一墓，其介如实这4个字在东引南澳的码头，实在是我一生的光荣，谢谢。不想，不好意思，我想再问一个问题。他好像到这其介如实拍了非常多的照片。是。对，那都在嘉国那边，不同是，因为是这样子，我大概简单跟你讲。我在民国63年就到东引，一直到67年才调到金门，所以我这中间有8年的时间都在战地，啊。所以我在东引整整5年的时间。经国先生从民国65年看到这个其介如实，他每一年66年、67年到我走的连续3年，他每次下船来就在那个石头旁边看很久，而且有时候很跟多官兵一起合照。那这些照片大概嘉国先生那边都会有，因为之后我就离开了。那这两张照片呢是。经过先生在民国65年清明节前来到东引，在其介如实下这个泥石很久，那由我们的东涌日报的记者替经过先生照的。那下面是经过先生离开以后到马祖以后，我呢就到这个巨石下又拍了这张照片，所以同时间在那天出现的这个我跟经国先生同时间照的照片，但是我们很遗憾我没办法能合照，因为当时这个不可以跟这个经国先生好像在那个时代，但是到了66年以后就有很多官兵跟他合照了。那个时候因为他第一次来，所以他我们也不知道他会到这个石头下面这么久，所以我们也不好意思说我要跟经国先生合照，就这一点我特别做一个说明。所以这个照片到现在从65年到现在也快40年了，我非常感觉到是一个很值得怀念的这个照片，谢谢。谢谢。